争不抢，周闺蜜的演唱会造型美成了仙女人形娃娃，一度上热搜。白皙光滑，胶原蛋白刚刚好的颜，和凹凸有致的少女身材，别人都51岁让人太羡慕。我小时候她是玉女掌门人，我长大后她们成了少女偶像。初代玉女掌门人周桂敏，精致的五官和清纯脱俗的女神形象让人记忆犹新。在没有 PS 滤镜的年代，不管是电视杂志、立体平面，周桂敏扑面而来的清纯少女气息都让人有一种如沐春风的感觉。而最近30周年巡回演唱会，51岁的周桂敏身穿粉红短裙依然少女感十足，不论是身材还是容貌都保养得非常好，肤白貌美大长腿，乍一看还以为是哪个少女偶像团体的一员呢。并且整场演唱会下来穿着高跟鞋又唱又跳，如此消耗体力也没有看出半点疲倦的痕迹，不老女神状态好得令人羡慕。51岁的周桂敏用冻龄脸蛋和身材告诉我们，只要你细致保养，足够自律，你也可以拥有让世间定格的神奇魔法，全面对抗紫外线，看起来更显年轻的女生。她们的共同特点就是皮肤细，皮肤细才会有光彩，而紫外线是导致肌肤变粗糙的最直接且不可逆的因素之一。如果不注意做防晒防护的工作，日积月累，皮肤会逐渐变得粗糙，自身防护抵御力下降，陷入易过敏、修复能力差的恶性循环。有些小仙女觉得涂抹防晒霜就万事大吉，但其实这只是基本，后续不断补涂才能加强防晒续航能力，并且同时需要搭配一些物理防晒，例如遮阳伞、遮阳帽、防晒衣等，才能确保防晒无死角。这里可以买 https://www.lancome.com.cn/ 搞被防晒精密隔离，时刻守护肌肤更健康自然提亮，防止暗沉修润肤色，肌肤更明亮，丝滑一推清爽，保湿一抹吸收，肤感更清爽，高能防护隔离外界微尘。这里可以买 http://www.hoiichina.com 权威机构 SGS 对于后裔防晒能力的最新监测数据 UPF 50加 UVA UVB 透过率小于 0.3% UVA UVB 屏蔽率大于 99%，屏蔽掉了 99% 的紫外线，就算在阳光下暴晒也不会被晒黑了，怪不得女明星如此青睐它。选择适合的抗老护肤品，抗老产品切忌盲目跟风，价值蜜糖一支砒霜要根据肤质选择专业并且蕴含有效成分的产品，才能保证吸收效果。建议初步抗老的同学针对肌肤出现的问题逐步更换护肤品，给肌肤一个适应过程，在使用抗老产品时搭配脸部和身体按摩，提拉紧致皮肤，同时加强血液流通，排除身体毒素，开启无菌式玻尿酸时代，完美复刻玻尿酸注射原理，连续使用8周后见证玻尿酸持久注入力量，这效应对各种纹路，促进胶原应激再生，肌肤无痕紧实，立体蓬润宛若填充青春，通过涂抹达到抚平细纹提升紧致的效果，信号盲传导技术给肌肤底层莫格神经元注入年轻 DNA 拉平，仅让肌肤呈现紧实饱满的自信状态，肌肤自然吸收顺滑抚平表情纹，不仅带来神奇的提拉功效，更具有长期可持续的立脸效果。高浓成分极简有效配方，药厂标准生产，无香精无防肤无添加剂，能与任何护肤品和谐相处搭配使用。7款单品针对不同肌肤问题，促进新陈代谢，坚持运动不仅能保持身体机能活跃度，也能促进新陈代谢，使体内毒素尽快排出，提升气色。运动时一定要量力而行，注意不要运动过度导致体力透支，反而加速身体机能衰老。延续了红茶抗皱紧致系列的配方，蕴含红茶精髓复合物，有助于增强肌肤弹性与紧实度，带来持续锁水保湿和抗氧化保护，
真奢柔滑的丰厚奶油般制的，能紧紧包覆并滋润肌肤，为身体带来天鹅绒般的柔润亮泽。严格控糖，日常摄取糖分过多，体内无法及时代谢的糖分子就会开始吞噬体内胶原蛋白细胞，导致皮肤看起来暗淡无光，甚至开始下垂，失去紧致感。想要保持平滑光泽的好皮肤，还是严格控糖吧。保持愉悦心情，秦岚曾经说过，用再好的保养品，坐在好的皮肤护理，没有一个好心态也无济于事。所以一定要学会给自己疏解压力，消极悲观的心情，徒增的不仅是烦恼，还有皱纹。37岁的秦岚，51岁的周慧敏，女生的每一个阶段都要时刻努力比别人更美更年轻的一点。